不会啊，你应该是来了啊，探索06。哎，把轮胎都抓不住。探索不是电池，它这个有油的。本来就是油车，你硬要说它不电。探索不是有电池的吗？有，那是2驱的。是不是跟上次那个屌毛一样？喂，知道谁吧？知道。哎，听得到吗？你要再快一点，把它前面冲上来。这到底是车的问题还是人的问题？刮它都不是刮，它前面都在上面。刮不到的，刮不到的。刮不到。但是太冲，他冲的话很伤那个，现在他打地很容易挂。我操！我操！哦！哎，就这么往前走。左脚刹车，右脚油门要弹一下。你往后倒，往后倒一点，左脚刹车。往这边。对呀，把转冲上来再放。对，这样把头摆进去。好，到了。左脚刹车，右脚油门。这尴尬了这2驱都可以上的地方，为什么4驱上不了？哇！慢一点，慢一点。不能这样。方向打错了，方向盘打错了。只能往前。不是。往前开一点。开不了，他往前开不了，应该。往前开不了。不是，方向盘回中，方向盘。回正，知道对，倒一点，轻轻倒。好，倒。往这边打。左打对。对。好。这里没多深。你掉一个不吱声而已，掉下去你就不吱声了。他是没多深，只是掉下去没声而已。就是待会给他们挠一挠，全部上不来，我跟他们说。你搞这个探索06有压力了哦。可以了，上了。来下一个。下一辆。来了啊，这个下一辆又是奇瑞。轻轻松松啊。